不回啊，一会儿张总过来，你能帮我招待一下吗？好，大概几点到？估计快到了。哎，要不然你出去接一下。真的谢谢你啊。没关系。不知道半路从哪里杀出来的，竟然抢了我总裁秘书的职位。我倒要让你好好吃点苦头，让你知道坏我林曼好事的人都不会有什么好下场。张总这边。那您先坐，我去帮您倒杯水。好，好，好。张总，您说。张总，请您自重。我说明天我不想再看到那个人的公司。哦，好好的，这样不太好吧？公司的人会误会我们的。当初嫁给我的时候，怎么没有觉得不好啊？谁呀？喂，林曼。喂，不回。夏总那边找你好像有急事，你赶紧过去一趟吧。余生。嗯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余生。余生。少爷，太太没和您一块儿回来吗？我不是早就放她回家了吗？那就奇怪了，刚刚太太说您找她有事儿就出去了。你怎么样了，医生？你怎么这么傻？你被锁在这里，不知道给我打个电话吗？我打过了，可是这里手机没有信号，而且不知道为什么，所有的灯都打不开。也不知道你是怎么成为夏太太的。林不悔，你不是很会耍心机吗？怎么别人一射他你就往里面跳了？
安生只会对我一个人耍心机。林不悔，到底哪一个你才是真实的？是林曼吧？放心，你以后再也不会看到他。不回，听说余生让你进了公司，做了他的私人秘书。不是你要求的吗？我只是让你在公司给不回安排个工作，至于私人秘书，那是你自己的想法吧。这个是一会儿的舞会，特地给你们年轻人的。蒙面舞会？对呀，总不能让我和你爸去吧，所以不能浪费了，你们两个一起去。我不去，我不喜欢这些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不喜欢也给我喜欢，不然看我怎么收拾。我先去，一会儿你一个人过去。看你这孩子。妈，没关系。不会，你好好收拾收拾。
只要你回头，我会永远站在你身边。太太，少爷没和你一块儿回来。余生还没回来吗？是的，太太。余生，余生，余生，看到我是不是很失望？您不会，不要觉得很了解。我如果了解你，我们就不会变成现在这样了，不是吗？芷柔已经消失快三个月了，你说她现在会在哪儿呢？大概和你一样，在江边吹风吧。您不会。你知道我有多恨你？我知道。你不知道。你什么都不知道。余生，风大了，我们回去吧。我只是把你当什么指路而已。
这个家连一个下人都敢欺负我。所以你先下去吧，有些话我想跟傅慧说。是啊，少爷。芷柔应该都跟你说了吧？夏玉生，你现在都要躲在女人身后了吗？有什么话，为什么不能亲自跟我说呢？好，那我就亲口告诉你。芷柔怀了我的孩子，离婚的事我会找时间跟妈说的。这段时间她会住在这里。太好了，不悔，我和余生会好好谢谢你的。少爷，太太一晚上都没回来。不悔昨天一晚上都没回来。是的，少爷，而且电话也打不通。哎，余生，你都要跟他离婚了，就不要太限制他自由了吧。芷柔，我只是担心他会出事，你放心，我对他绝对不会有其他的感情。余生，怎么了？余生，你找我？怎么，没和慕云哥多住几天啊？你叫人跟踪我吗？我可没闲工夫做这种事情。只是你和慕云哥卿卿我我的照片都已经传到我眼皮子底下来了。我昨天确实和云哥在一起，但那都是有原因的。昨天是我的生日，还有，云哥已经有女朋友了，我跟他只是好朋友而已。朋友，林不悔，就这么几天都等不了吗？这么着急找夏家呀？夏余生，我已经同意离婚了，所以我选择和谁在一起是我的自由。还有，请你不要以一副你是在吃醋的表情斥责我，你这样会让我误会。不悔，你不用管余生了。毕竟离婚了，你也要找寻自己的归宿。余生的意思是，下次和别人约会的时候，尽量不要太高调，像这样被别人拍到，余生会很丢脸。是吗？我也想知道为什么这么巧，就刚好被人拍了。夏余生，请你用脑子好好想一想，如果不是你，还会有谁做这样子的事情？不会，你不要生气嘛。我知道上次的事是于妈妈设计的，是想让余生对你负责，但是现在好了，我也原谅余生了，毕竟谁不会犯错呢，对吧？好，既然已经说清楚了，那我们以后就井水不犯河水，一别两宽吧。
告诉医生好不好？只要你答应我，我什么都愿意做。我已经给过你机会了，是你自己不珍惜。你放开，放开，阿姨，放开！这不能怪我，这是你逼我的。纸哦。这样子对我。不会，你醒了。明哥，你怎么会在医院？你忘了，你在家里的门口晕倒了，幸亏我刚好路过，就把你送来了医院。谢谢你。不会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？夏雨生呢？我和他打算离婚了，这一次可能真的是我和他最后的缘分了。你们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？你知不知道你已经什么？医生说你已经怀孕了。你说什么？医生说你怀孕一个月了，是夏雨生的吧？不会，没关系。如果你想生下这个孩子的话，我愿意和你一起抚养。事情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。我之前已经生下了夏雨生的一个孩子，只是他不知道。我不能让这个孩子再生下来没有爸爸。我不能跟夏雨生离婚。不会。
不用担心。现在别提夏余生有多讨厌林不悔，就算他不离婚，余生也会逼着他离婚。可是芷柔，你不光要防着他肚子里的孩子，还要防着他已经生下来的。什么意思？难不成他已经生下夏余生的孩子了？你不是让我调查五年前林不悔为什么辍学吗？原因呢，其实很简单，她当时已经怀孕了。你说什么？以我对林不悔的了解，孩子的父亲60%的可能性是夏余生。不，是100%。五年前不是因为我设计，夏余生早就爱上了林不悔。哦，那这个游戏就有意思了。你能动得了他一个孩子，可你能动得了他两个吗？你这是自己在给自己埋炸弹啊。不行，我不允许再有人破坏我和夏余生之间的关系。余生，芷柔，你怎么还没睡？你身体刚好，要注意休息。你不回房间，我睡不着。有什么烦心事吗，余生？余生。啊。工作上的琐事吧。啊。余生。嗯。我爱你。医生，你怎么了？芷柔，你刚做完手术，这样对身体不好。先上楼，我去处理。嗯。芷柔，余生呢？我找他有事。不会，余生不会见你的。你还是死了这条心吧。温芷柔，我不想在这个时候和你吵架。我儿子的性命全靠这300万了，我求你大人有大量，不要阻止我好不好？什么儿子？什么300万？你都把我弄糊涂了。是我和夏余生的儿子，我五年前生下的他，现在他重病在医院，需要300万的手术费。我保证，我保证以后再也不来打扰你们了。不会，不是我不帮你，余生的性子你也知道，要不我去问问他。
为了一晚上。在这儿，你还问我？那你呢？怎么一个人出现在这里啊？走了也不跟我说一声，要不是我出差啊，还真不知道会在这碰到你。我本来就是孤家寡人的，在哪儿都一样。哎，不说这些了，我有些累了，我要去躺会儿。我先赶紧躺一会儿。哎，你家沙发还挺舒服的呀。同志，你还真不把自己当外人？那当然了，我现在呢可是内人，屋内的人。我去拿点东西。嗯。我做什么了？我可什么都没干。最近忙什么呢？新开了一个小说，很多剧情还没来得及想。怎么了？可以啊，都成作家了，这么多年没见，怎么这么厉害？新小说叫什么名字？我去搜来看看。不要了，都是些爱情故事，你不适合看。瞧把你给小气的，反正最近 A 市经济不景气，所以呢我就把工作的重心转移到这座城市来。那你什么时候回去？你看我这个模样像是要走的样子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住着了，反正酒店贵，我要学会节约。不会，你回来了。不会，你要出门了。
一点声都不出的，我说我不是故意的，你信不信？那你该不会吃我豆腐了吧？我哪有，再说了，我想吃你豆腐用得着等你睡着吗？说的也对，不过我的意思啊，如果你想要跟我一起睡的话呢，你只要跟我说一声，我不会拒绝你的。慕云哥，你怎么这么坏？啊，云哥，你没事吧？云哥，骗你的。你不会生气了吧？不是，云哥，你流血了。不会。我有没有跟你说过我淹血啊？啊，云哥，云哥，都摔成这样了还不在病房待着，非要出来怎么做？你还怪我啊？好了好了，都怪我，都怪我。那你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都说伤筋动骨100天，在我伤好之前你都不准赶我走，听到没有？好，那你在这逛逛，我去帮你买点吃的。不回，我爱你。从第一次遇见你到现在，我的心从来就没有变过。林哥，我早就不是当年的林公子。我知道，云哥，对不起，我饿了。如果你好吃好喝的供着我，说不定我的伤很快就会好。好，那我回家给你熬点汤。我要喝鸡汤，多点鸡肉，少点汤。好，那我送你回病房。不用了，我想再多逛一会儿。小伙子，你追人家小姑娘可不是那么追的，你喜欢她，你怎么把她养那么瘦呢？我这不是头受伤了吗？只要我出院，保证把她养得白白胖胖的。那就好，女孩子还是肉肉的好看。其实女人爱一个男人呢，你就要抓住一个男人的胃。其实女人跟男人一样，你只要抓住他的胃了，人家自然就离不开你了。你说是不是，小伙子？奶奶，我知道了。医生，你在想什么呢？没什么。哦。对了，你不是说很久没有出去玩了吗？收拾一下，明天我们出去度假。我办事你还不放心吗？毕竟我也算是你的男人。你也不怕被别人听到？他在哪儿？他在 B 市。不过你真的决定要动手吗？他知道的太多了，不除掉他，
我永远不安心。哎呀，终于又回到熟悉的地方。你可不知道，我在医院都要无聊死了。你可别高兴得太早了，医生说了，你还没有完全好，还要好好休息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不会，我饿了，你回去给我做些什么好吃的呀？你想吃什么？可乐鸡翅、西红柿炒鸡蛋，还有……好好好，都给你做。你想吃什么，我都给你做。我就知道啊，你最好了。不用挣扎了，你挣扎不开的。我知道你想问什么，我呢也不是一个冷血的人。这样，我让你死也死得明白一点。如果你下辈子想找人找报仇的话，就去找一个叫温芷柔的人，是他想要的。姑娘，你总算醒过来了。奶奶，怎么会是你？我为什么会在家里？慕云哥呢？哎，老婆，你怎么了？老婆，老婆，你醒醒啊！老婆，老婆，就这样，他背着你从郊外啊一直跑到市区医院。医生说他现在的智商啊就是孩子，在医院闹了半天了，一定要回家，所以我把你们带回家了。老婆，你醒了。老婆，你好像不开心的样子。我去给你做饭好不好？我做饭可好吃了。你不用下来。你还记得自己叫什么名字吗？你是我老婆，那我就是老公呀。这么简单的问题你都不懂，老婆你可真笨。你不叫老公，我也不叫老婆，你叫慕云哥。
老婆，那个医生说我伤得好严重啊，我是不是再也好不了了？你会不会嫌弃我呀？怎么会？医生说只是要住院几天，而且我会一直陪在你身边的。那你可不可以笑一个？自从来了 A 市之后，你就再也没有笑过了，是不是因为那个夏雨生啊？虽然我没有见过他，但是他要是再敢欺负你的话，我一定会帮你教训他的。这样才对嘛，老婆你是最美的。好了啊，等一下护士回来帮你输液，我去帮你买点吃的。嗯。最后半个月把这个项目全部给终止掉，听到没有？我有点事先挂了。夏总，好巧啊。离开的这段时间一直和慕云哥在一起吧？这和夏总没关系吧？我爱和谁在一起就和谁在一起。林不悔，你做错了事，不要一副无所谓的样子。你还是一样，一点都没变。你只相信你眼睛看到的，哪怕它是虚假的。夏雨生，你谈感情都不带脑子的吗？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余生，我不知道他在说什么，我也不知道安之怀是谁。你相信我的，对不对？我相信你。安之怀的行踪我已经帮你查到了，不悔，你确定要这么做吗？我已经在温芷柔面前暗示过了，凭他的性格，一定会除掉安之怀。只有让安之怀知道温芷柔想除掉他，我才有可能让他配合我。可是你亲自做的话会不会有危险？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让温芷柔把她干的所有事情在夏雨生面前亲口说出来。
林不悔呢？夏总，您先坐。夏总，其实是我叫你来的。你到底是谁？连我你都不认识啊？那我可得好好的让你认识一下。我们呢都有一个共同的爱好，那就是温芷柔。不过我不像你一样有钱让他骗，我只是他利用的一个垫脚石罢了。他就是踩在了我的身上，然后慢慢的靠近的你，而你呢还把他傻傻的当成宝贝一样。林不会教你这么说的。夏总，你别生气，如果你想知道真相的话，何不陪我演一场戏呢？只要你用我的这个手机给温芷柔打个电话。你把夏余生怎么样了？你放心，他很好。安志怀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还记得我是你男人吗？你男人发生了一些不好的事情，差点就见不到你了。你说是不是老天在惩罚我呀？你想多了，我说了只要你听我的，我和夏余生结婚，这辈子我们都有花不完的钱。可是我害怕呀，你自己做了那么多的错事，到现在夏余生的妈妈还在医院里昏迷不醒，你还利用我们孩子的性命去污蔑林不悔，最后你还想找人杀了他。温芷柔，你身上背负的人命已经够多了。我有什么办法？是他们逼我的，我早已经没有退路。怎么会呢，芷柔，夏余生现在就在我们手里，你只要求他放过你，我们然后一起远走高飞，不是很好吗？你错了，他不可能原谅我，我还害死了他两个孩子。什么时候的事？我怎么从来没听你提起过？你忘了我让你去调查林不悔为什么辍学的事？5年前，因为我设计，林不悔上了夏余生的床。我本来是想让夏余生恨他，可我没想到她怀孕了。可是她都不知道这个孩子的存在，又怎么会害得了她呢？那个孩子身体一直不好，需要医药费。那天林不悔来找夏余生要钱，被我拦住了。夏余生根本不知道就在那一天，他一个孩子死在了医院，另一个孩子因为林不悔身体虚弱跪了一夜，直接流产。温芷柔，你真是太可怕了。夏余生怎么会一开始喜欢你这样的女人啊？你知道的，我根本不喜欢他。5年前，夏余生出了车祸，林不悔一直在医院照顾他。当时我和他关系很好，他什么都跟我讲。我才知道夏余生是夏氏集团的继承人，所以我就设计代替了林不悔。夏余生现在还以为在病床前照顾他的人是我。你说，如果夏医生现在听到你说的这些话，应该会是什么反应呢？你什么意思？出来吧，夏总。医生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是他逼我说的。滚！夏医生。
现在我才。老婆，这里是什么地方啊？我怎么一点印象都没有？没关系，我会告诉你我们发生的所有事情，你一定会记起来的。真的吗？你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发生的事情吗？不记得了，我完全没有印象。没关系，你等我一下。沐云哥，我要你做我男朋友。你笑什么？我是说真的，我喜欢你。我知道你说的是真的，但是我不能答应你，因为你不是我喜欢的类型。为什么？我哪里不好吗？只要你说出来，我能改的全部都改。还有啊，你又不了解我，万一相处一下，你又觉得我很好也说不定啊！不要逞口舌之快，失去我这么好的女朋友，那可是你的损失。反正就是希望你能慎重考虑这个问题，毕竟我物美价廉，过了这个村就没这个店了。学姐，你是不是第一次和别人表白啊？你怎么知道的？不过虽然我第一次和男孩子表白，但是我被很多男孩子表白过啊，所以我可是很有经验的。看得出来你很有自信。既然你不喜欢，那就给我一个理由。不喜欢一个人还需要理由吗？我喜欢你，你不喜欢我，这就需要理由了。好，那我给你一个理由，因为我有喜欢的人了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我心里有人了。那怎么办？我心里现在也有人了。你叫什么来着？你叫什么来着？林不悔。together